脚本正台上演出最后一场，群众的人们在座位上静静地看世界如何一起这剧场。灯火笼罩，灯的泪光，谁在梦中唱着唱？这故事一开始，灯光的幻象就一起在比亮光，恐惧刻在孩子们脸上，满天一道香，站着经过的方向，不够意的形状，这飘散，他绝望的方向，他只唱只想，这首只赞只伤。跌跌撞撞，他被芒草割伤。